爸爸去上班。下雨了。爸爸从云上走。遇到一条大河。爸爸从水底穿过。堵车了，爸爸从车顶飞快地走过。所有的人都认识爸爸。来了一只流浪猫，爸爸把午餐里的鱼分给他一点。走累了，爸爸在树下歇一会儿。温暖的风吹来，把爸爸送进一片糖果林。爸爸穿过田野，这里有美丽的花。太阳从东边跑到南边，又从南边跑到西边。当太阳快要回家的时候，爸爸下班回来了。